大家好，我是伊 Sir，很久没有跟大家见面了。首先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我想死你们了。最近 OpenClaw 也就是那个龙虾呢，非常火爆啊，很多小伙伴呢都想上手试一下，但是呢有各种各样的安装的问题。那么我呢最近在 GitHub 上呢发现了一个非常好的项目，能够利用 OpenWRT 呢使大家非常容易的吃上这只龙虾。咱们呢在 GitHub 上面呢去搜一个用户，名字叫做10000哥10000。他呢写了一个 OpenClaw 的 Lucy App， 并且呢他也在油管上有自己的频道啊，大家可以去关注一下。那么我做了什么呢？我就是把这个 Lucy App 呢打包进了一个固件里面。大家如果想拿到这个固件呢，很简单，到我的新的网盘里面去下载就可以了。网盘地址呢就在视频下方的说明栏里。那如果你想安装这个固件的话，系统要满足一些基本的条件了。除了 CPU 是 x86 架构的以外呢，它的 CPU 单核主频不要低于1G 啊，因为太低的话就跑起来有点吃力了。另外硬盘方面呢，这个用户空间必须大于2G， 更重要的是内存一定要2G 以上，低于这个的话，安装和运行都会出问题。我知道这个固件拿到你们手里呢，会有各种各样的使用场景。但是呢，我建议大家刚拿到这个固件的时候，别直接拿来当主路由用啊。虽然我不觉得这个固件的稳定性有什么问题，但是呢，谨慎起见，还是建议大家呢，先拿一个虚拟环境装这个固件，然后测试测试，体会体会。最后呢，你再来决定你的龙虾打算怎么装，怎么用。好，首先我们把这个固件就安装好了，具体怎么安装我就不讲了，我相信所有的人都会。如果真的很多人都需要我来讲这个固件是怎么安装的话，那我们单独开直播给大家讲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这个固件启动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软件包里面的空间是多少。大家能够看到啊，才500多兆，那么空间肯定是不够用的。我们现在马上接下来的一步就是要进行扩容。关于扩容的原理呢，我有一个视频单独介绍过，我就不在这里浪费大家时间了。因为我们是在虚拟环境里进行的安装，所以呢，我们需要新增一块虚拟硬盘来进行扩容。就担心大家可能不知道怎么增加这块虚拟硬盘，所以呢，我分别演示了在 Windows 的环境里面 Workstation、PVE 和 EXSI 这3种情况下如何增加这块虚拟硬盘，相信大家应该不会再有问题了。那好，那我们现在回到 OpenWRT 的环境里，我们进到挂载点里面，点一下这个生成配置，我们会发现呢，新增加的那块硬盘呢，在这个列表里面是看不到的，因为我们还没有进行分区和格式化的操作。好，我们先打开终端，进到命令行环境里，首先运行一下 list block， 大家能够看到啊，那么 SDB 就是我们新增加的这块硬盘，它现在没有被分区，也没有被格式化。我们首先用 fdisk 加上这个设备的名字 device SDB 来创建分区，大家看好我的操作。命令行大家不用着急记啊，我会放到视频下方的说明栏里。
大家要特别注意的就是别少了一个空格或者是什么斜线之类的啊。这个错误呢，已经在过去几年里坑了无数的人了。N 就是新分区的意思，这里选 P 就是主分区的意思。P 是 print 再看一眼的意思。最后 W 写一下 write。我们再 list box 看一眼，大家能够看到啊，这已经多了一个分区了。不过这个分区现在是没有被格式化的，我们要再格式化一下，用的是 make fs 点 ext4，后面是 device sdb1啊 ，sdb 是设备名字，是硬盘的意思 ，sdb1是这个硬盘上的第一分区的意思。因为我们刚刚只分了一个区，所以只有一个分区。我再多插一句嘴啊。如果你没用虚拟机来安装的话，你今天看到的设备名字可能是 NVMe 什么什么，或者 eMMC 什么什么什么，这些我今天的视频都不会涉及。相信你自己能够解决你自己制造出来的问题。好，格式化完成以后，我们回到挂载点，我们再刷新一下这个生成配置。大家能够看到 SDB 出现在列表里了。好，我们点一下编辑，然后点启用，然后在下拉菜单里面选择挂载到 Overlay， 点一下这个保存，然后下面别忘了也保存。现在再看一下啊，没有重启的时候它是不生效的。那我们现在就来重启。好，重启结束，我们现在回来看一下。好，已经成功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来安装一下这个小龙虾。从下拉菜单选择这个 OpenClaw AI 网关，大家能够看到啊，这里什么东西都没有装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点那个安装运行环境，选择这个稳定版，安装时间会比较长，以你的网速来定。好，安装成功了啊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把下面的几个命令行在后台里面全部运行一下，确保它能够服务生效。我调出来了一个 Mobile Extern， 或者你用那个 Party 也行，因为我们没办法用菜单下拉的那个终端来输入命令了。好，命令输入完毕，我们现在呢就点一下刷新页面。好，现在显示呢所有的东西呢都已经装上了，状态呢也是运行中。好，我们点击配置管理，那么这里呢就是后续要进行小龙虾的各种配置的地方。我们先不管，我们再看一下下一个标签页。外部控制台呢其实就是内嵌了这个网页版的控制台。你点右上角的那个新窗口打开，点它呢会打开一个新的浏览器页面，这样就脱离这个 OpenWRT 的界面了。在这里呢要特别提醒你们，如果你们进行了升级或者说是网关的重启操作啊，建议你们回到这里点那个新窗口打开，再重新开一个新的浏览器页面，因为原先的那个页面很可能由于 token 过期呢导致没办法进行管理了。大家能够看到这里面呢提示我们有新的版本，因为 OpenClaw 更新的特别的快，1-2天就会更新一个大版本，所以呢待会儿我会演示一下如何升级。好，现在我们回到配置管理这个页面，菜单看着有点复杂，但实际上呢其实就2步需要做。第一步呢其实就是给这个龙虾挂一个大语言模型，第二步呢其实就是为龙虾呢配一个聊天软件，让这个聊天软件可以直接对龙虾下命令，而不用每次跑到这个 Web 界面上来敲。不过今天呢我们不搞这么复杂，我们简单的先把大模型挂上，大家有机会在这个页面上呢先进行一些基本的操作，聊一聊天啊，体会体会。
我们以后有机会呢，再来介绍关于如何添加飞书的机器人呢，或者是电报的机器人。如果需要的人很多，大家留言啊，我再受累给大家做一期。好，我们先输入2，选择一下 AI 的这个大模型。别人可能会告诉你去选 DeepSeek 啊，选什么 Gemini 啊，我呢今天告诉大家一点新鲜的，我们选第5项，这个 OpenRouter。OpenRouter 呢有个好处就是它聚合了非常多的大语言模型。你用一个 API key 呢，就可以调用很多大语言模型。在 OpenRouter 申请一个 API key 呢，也特别简单，简单注册一下，简单申请一下，你就简单的获得了一个。由于过于简单，我呢就贴2个截图就行了。另外一个呢，它这个上面有好多大语言模型是免费的，白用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在 OpenRouter 上被广泛调用的这些大语言模型的一个排名。我们今天要用的呢，是这个排名第4的接月星辰。它的这个大语言模型呢叫 StepFun， 是一个纯免费的一个模型。免费的这个模型呢，每天你可以请求50次。如果你能存一点钱，存10美金的话，你每天免费调用的这个次数呢，就变成1000次。这1000次肯定是够你用了。好，我们先输入这 API key， 然后 model 的名字呢，我们可以到页面上去 copy 一下，然后贴回来。问是否重启这个 gateway， 那我们当然是要立刻重启的。稍微等一下，然后重新出现这个菜单的时候那就是重启好了。然后我们来到这边的这个 web 控制台，我们敲入一个 hi， 看到了，它已经有反馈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演示一下如何给这个龙虾升级。因为龙虾这个发展太快，隔2天就会更新一次，所以呢，这个几乎是必须的操作。我们回到这个基本设置页面，下面有一个检测升级，我们点一下。好，现在显示出来了小龙虾呢是有升级的。那么这个插件呢，目前是最新版。好，我们就来点一下这个立即升级 OpenClaw。好，我们需要等一下好，已经提示升级完成，那么网关也自动重启了。大家能够看到OpenClaw 的这个版本号呢也已经更新过了。那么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个视频见，拜了个拜。